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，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？互民进党的立委陈后辟呛讲要来退出政坛。讲最近有平面媒体接到民众的压料，指控立委陈后辟伊的坐车违规停车，停伫红线超过30分钟。也毋过陈后辟这条无要认哦，伊讲伊当天所坐是立法院的公务车。 公务车送伊落车了后，嘛无停留，真紧就驶走。陈后辟为着要证明家己的清白是跋真大哦，伊讲若有违规，愿意退出政坛。谢谢大家的关心。我立法院的公务车没有违停，我的车子也没有违停。那如果有违停的话， 我愿意退出政坛。对镜头讲绝对无，听到敏感的问题，民进党立委陈后辟随停卡坐清，因为伊扣压了伊的公务车敢若违停。事件就发生在4月14日，平面媒体报道，在暗时7点多，一台黑色厢车就插在北市信义路5段的红线顶，边仔个人看到三角框，这台车就是陈后辟的车，而且一个停就是停30分钟。尾陈后辟慢落车，行要去边仔这栋 大楼。那被拍到的状况是怎么样？您问他，因为我乱拍，我不晓得。过一摆讲家己无违停，陈后辟大动作驳回，也毋过伊因为伫咧109年和别个立委提案修正道路交通处罚条例，甲民众检举的权利白卡白手，将原本的计划改作是可控，规定警察毋免处理违停检举，好望红取破就来竞批。陈后辟根本是中华民国的违停之父。你怎么看他们现在封你为违停之父？我想把事实真相呈现出来比较重要。面对人咧甲伊叫陈后辟无啥物回应，身为公众人物，伊行为爱更加谨慎细腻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